作者拈花惹笑，演播一刀苏苏，一种侃侃，后期制作千雪。第1635集，三人坐在院中凉亭下，乔木面前就只有一碗白粥，老白老白的，一点色泽都没有。他一脸不解地看了看对面两人，端起了粥，轻轻咬了一口。凤九儿和小樱桃坐在乔木正对面，两人挤在一块儿，两人面前堆放各种各样的美食，款式是很多，色泽也不错，但认真看都是清淡食物。小樱桃，来只虾子，很鲜美的。九儿，我觉得蘑菇也好好吃啊，给你一个。嗯，这汤也不错，我熬了一个时辰的，来一碗。谢谢九儿。嗯，真的好好喝啊，有些甘甜呢。哎，九儿，你要不要这肉酱馍馍？我给你弄。好，一人一半，一个吃不完的。哇，这是什么肉，好香啊，牛肉，味道刚刚好，不咸也不淡。当然，你也不看看是谁做的。哼，九儿就是棒，有句话怎么说的来着，能上得了殿堂，下得了伙房。我应该不是这么教你的吧？嗯，是上得了厅堂，下得了厨房。九儿，你这些话在哪儿学的呀？就连我到现在还不知道呢。你不知道的事多着呢，慢慢学。凤九儿和小樱桃，你一言我一语，你一勺我一口，吃得正欢。磕的一声，乔木重重将碗放在桌面上。到底现在是谁要生孩子啊？你们吃得这么好，我怎么就喝稀粥啊？而且还是没肉的。乔木看着老白老白的粥，可怜巴巴。小樱桃站起走过去坐了下来。这粥里有肉。他看了粥一眼，抬眸一脸认真地看着乔木。是九儿用上等的瘦肉熬出来的，就是担心你现在看见肉没胃口，才将肉给踢出来了。怎么，不好吃吗？乔木嘟噜着唇，扫了小樱桃一眼。我想吃虾子，想吃肉酱馍馍，想吃那个。他伸手指着凤九儿夹起来的肉。这什么呀？哎，九儿，我能不能吃啊？可以呀。凤九儿拿着碗走了过来，你试试，能吃再给你加。乔木哼了哼，端起凤九儿给他的碗，取过他递给他的筷子，他一口肉吃下来，很快又吃第二口。凤九儿和小樱桃见状，同时往前一凑，互视一眼。小樱桃给凤九儿比了一个大拇指，同时凤九儿也给出一个可以的手势，两人脸上都露出了胜利的微笑。小樱桃，吃虾子吧，很久没有吃这么新鲜的虾子了。凤九儿假装不在意，回到他位置上。小樱桃也回到位置上坐下。今天虾子不够，我说了也要吃，没听见吗？嗯，真要吗？凤九儿拿着最大的那只晃了晃。乔木伸手拿来。凤九儿站起，端起剥好的虾肉递过去。你先吃吧，谁让我的小侄子在你手上，哦不，你肚子里。九儿，你说什么呢？一道沉稳的声音从外面传来，凤九儿和小樱桃回头，乔木抬眸，看见正风尘仆仆赶来的凤江。乔木只看了凤江一眼，便收回视线，低头进食。小樱桃正想说什么，被凤九儿拉了一把。话都被你说完了，别人还说什么呀？快吃吧。哦，小樱桃收回视线，点点头。凤江走进凉亭的时候，里面三个女子都在进食，好像没有看见她回来那般。她看看凤九儿和小樱桃，大步来到乔木身旁坐下。小乔。凤九儿揉揉乔木脑袋。怎么了？看起来很憔悴啊。凤江的大掌来到乔木额头上摸了摸，视线再次落在凤九儿身上。九儿，你给小乔看过了是不是？他怎么了？你的小侄子是怎么回事？凤九儿喝了一口汤，抬眸。还是你自己说吧。凤江浓眉一皱，目光回到乔木身上，他双掌捧着他的手，柔声问道。到底怎么了？我离开几天你都瘦了。你不在家没胃口。乔木看他一眼，他只吃了两只虾子。他将碗推到凤江面前。这是九儿的一番心意，你吃了吧。乔木抬眸看着小樱桃，小樱桃时刻都在注意乔木，他一抬眸看着自己，小樱桃就反应过来了。乔木，是想吃肉酱馍馍吗？这些肉酱也是九儿亲自做的，我还是第一次吃到这么好吃的肉酱呢。嗯，先来半个。好嘞。小樱桃抱着准备好的半个，两步走过去，
乔木接过馍馍闻了闻才放进口中，同桌的三人一瞬不瞬地看着他，直到他将馍馍咽进去，凤九儿和小樱桃才狠狠松了口气。凤江再次抬眸看向两人，小樱桃迎上他目光，最后还是低垂脑袋。小江先生，我不知道哦，不是，我知道，但我不说，你自己问乔木吧。凤江知道肯定有事，本来他心里就有想法，当然更加着急。乔乔，告诉我，是不是和我想的一样？他腾出一只手放在乔木小腹上。干什么？都是你，弄得我吃啥都没胃口，都是你，让我今天吐了一地，都是你。乔木放下手里没吃完的馍馍，瞪着凤江，他一口气发泄出来，做了几个深呼吸，转身将馍馍抓起。九儿说了，我要保持开心，不能发怒，为了我的孩儿，我不生气了。我们的孩儿？凤江大掌在颤抖。小江，你说的是真的，有了我们的孩子吗？都说是了。乔木皱眉，凤江立即反应过来，心疼地揉着他皱起的眉心。是是是，是就是，我不再问了，你好好吃，好好吃，好不好？嗯。小樱桃，再给我弄半个，味道可以。好嘞。小樱桃不要太高兴，现在没什么比乔木好好吃饭重要了。凤江笑意盈盈地端起乔木吃剩的虾子，拿起筷子夹了一只放嘴里，他独自乐了一会儿，抬眸。娟儿，你预计小乔何时生啊？有更多福利等你来拿哦。